首先有请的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位小伙子，这位小伙子据说他会变魔术。哎呦啊，不知道这魔术变得怎么样，好期待啊！来，掌声有请。魔术圣手，伟少，伟少，闪亮，闪亮，登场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李佳伟，今年26岁，来自于吉林省梅河口市。我的爱情宣言是：这个小伙不太浪，找对象不用太漂亮。佳姐好，哎呀，太帅了，对呀、啊，你看这出场啊，变出鸽子了，这是真鸽子是不是？是演出演了好几年、啊、哦，都没这么紧张过。哦、你们今天16个人给我整紧张了，来掌声鼓励我一下吧，掌声。刚才那谁等了？是我哈满娇啊。他说了，找对象不找太漂亮的，16个女嘉宾我最好看，灭我正常，我自己灭的，咔咔走到我这儿就灭了。那个对，说的对，你都给我整没词儿了。没词儿了，到底因为啥呀？怎么说呢？就是我也瘦，我1.82米。你瘦可以养。108斤。没事，瘦可以养胖了，胖可以减肥。我想找个耍嘎啦的我。哎呀，这个形容。这形容已经到极致了，对，就是我们用国语来说，大表说骨感，对对对，差不多就行。人家到你这儿都演绎成嘎啦哈了。哎，16个姑娘对谁感觉最好？选意中人。看一下我们这小伙的第一个短片，了解一下。在26岁的人群中，我一定是这个城市里最讲信用的一个。我叫李佳伟，今年26岁。因为我讲信用，我有了自己的房子，还有自己特别喜欢的车。我能做一切我想做的事，但是这些钱都不是我的，都是银行的。没错，我就是你们眼中的卡农，一步行走的 POS 机。因为信用好，现在我手里面的信用卡有个7-8张，每个月房贷2700，车贷5600，零零散散的加在一起，我每个月需要还9000块钱的贷款。为了不影响我的信誉，我的月收入必须要高于9000。所以我学习了魔术，当然我学魔术的钱也刷的信用卡。每个月靠魔术的收入大约在10000左右，我每天挣的钱都直接还入信用卡，手里从来不留现金。除了魔术，我还兼职了一份工作，代理POS机，每个月也能赚点小钱。我的目标是要把银行养好，养到100万呢，我就做100万的事。养到500万，我就要做500万的事情。我个人的想法是，等我把这个车贷还完之后，我要再买一套房子，因为我打算我这辈子出不出息我不知道了。但是我的想法是，等我死之前，我要给我儿子攒上3-4套房子。因为什么？我不想让他像我这么累。8号黄金奇。小伙，我特别喜欢有才艺的男生，因为我也有才艺。是吗？什么才艺啊？你说。然后那个，我看你那个短片里面，你在就各处跑商演，
其实我之前我白天没事的时候，我包括现在也会跑商演赚点钱，但是你刚才你出场表演的有点就是太短了，没看够，我想让你在这台上再表演一次，我给你评估一下你大概的出场费是多少钱。这样吧，那一个人演出没什么意思，要不如果说你要想评估一下，这样咱们一起玩一个魔术可不可以？你要让我配合你啊。哎呀，这个好，要这样的话是不是一般都是大变活人之类的，刷就变。这样吧，我感觉我要一对一跟你演这个魔术的话，我感觉这个灯会灭得很快，因为我想保守一点不要灭灯。我这样，我再找一位这边的朋友，这边这个八位，这样吧，我弥补一下我十五号那个受伤的心灵。来，掌声有请十五号跟八号，咱仨一起玩个行不行啊？姐，你别问我行不行，你就把人叫出来了啊。来，这样，这个床单呢，你俩把四角帮我抻平，麦克风你就给我吧。都露窟窿了，没事，我手大。手大呀，你得给我抓住了啊，能不能抓住？好呀、啊。我俩有点躺上去吗？咱仨斗会儿地主。这东西有没有知道叫什么的呢？簸箕，农村人。有很多城市的演出，我说这个东西叫什么？有的人叫搓子，还有叫塞子。OK， 那么在这里还有一样小道具，远处的观众看不清，来，你告诉大家是什么？苞米粒儿。玉米粒儿是吧 ？OK， 那么接下来小雨就把这个玉米粒儿倒出来一丢丢。如果说好朋友们能见证奇迹的发生，我希望你们掌声支持我一下就可以了。来，音乐，走你。可以了，来来来来来，快点，咋样？这是咱仨共同创造的结果。张老师，哎，咋是凉的呢？刚崩出不应该热的吗？这话问你没毛病，他要热的话就不是魔术了，他就是锅铲的了。你俩亲眼看见，而且是近距离，我们都离得远，你俩近距离看怎么样？这魔术变的，挺白瞎这牛掰的啊，牛掰。大概你觉得这应该值多少钱呢？出场价位？以我这种视角评估的话，最高出到500块钱一场。掌声送给他。挺高了吧？不低。就表演这一次得500块钱身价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愿意。前提是你得教我你的魔术是怎么变的，然后我就可以用这500块钱学到一项技能去挣更多的钱。有经商的头脑吗？你这是干啥呢？抠我。不是我抠，我看看，我寻思你不够吃，地上捡完了还得吃呢啊。哎呀呀呀，没有，我寻思你这个优势一定是这么来的啊，手里头吃完了地下捡起来还尝着啊。谢谢两位，谢谢谢谢谢谢哈、啊。